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星期四晚上啊，8月13号，星期四晚上，今夜很震惊节目。那么星期四晚上呢，是我陈小平啊主持《今夜很震惊》这一档节目的时间啊。每一天我们都有节目，我只负责主持星期四晚上这一档节目。那么今天呢，我很荣幸请到我的老师加我的这个老朋友啊，波士顿大学的教授傅士卓先生啊，请他来给我们做节目。先请我们的导播将他请进来。傅教授您好，我好，你呢？我非常好啊。本来希望你到我们的长岛的这个演播室来做节目，可是呢，一直没有一个机会，所以我们只能够通过这样一种方式啊，让你来跟我们大家聊天啊，在这个聊天以前呢，我先简单的介绍一下，就是Joseph Phil Smith 啊，中文名字叫傅士卓，他是波士顿大学呢国际关系和政治科学的教授啊。那么他的专长呢是中国的政治啊。我在哈佛大学这个学习的时候呢傅教授啊是我的老师加我的朋友，那么这么多年来我们一直保持着关系。那么前两年呢，我跟和平先生去波士顿参加这个改革开放的40周年，在那一次呢，我们有幸对傅教授做了一次关于中国政治的问题的一个采访。那么今天的这个标题呢，我们谈中美关系走到今天这样一个地步呢，究竟谁该负责任？那么在这样一个中美关系背景之下呢，习近平先生应该承担什么责任？好了，我把话筒交给傅教授。此外呢，这个我想说一下，傅教授呢，他岁数比较大啊，如果他讲到这个讲累的时候，他就可以随时下去啊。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呢，如果我们观众有问题的话呢，可以热烈的举手，我们会及时的把问题提交给傅教授，趁他还在的时候呢，让他回答问题。好了，教授你请。好，谢谢。我应该事先向听众者道歉因为我一年以来都没有说过中文所以我的中文本来不好，今天晚上会更不好希望大家都会忍耐一下我是希望我们可以沟通，那就可以算成功了。那陈小平要我谈这个中美关系特别是谁的责任的问题，但是，谁的责任的这个问题，我觉得我放到后面嘛。我要先谈一些别的问题。我觉得我们考虑中美关系，应该回头到差不多2000年的那个时候，因为那个时候中美关系还可以算不错，跟今天的情况比较起来，是这个差别很大，所以我们要考虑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变化。那因为我是学中国的，我应该从中国那方面谈起，这个也许是不公平的，但是我不是学美国的政治，我学中国的政治，所以我先从中国那方面谈起那希望你们可以提出一些问题，也许你会跟我不太同意。但是我一直在想，差不多90年代末，新世纪的开始的那个时候，有一句话，我觉得是相当普遍，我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中国的媒体那个时候，经常说与国际规则接轨，陈小平，你还记得吧？我记得，我记得接轨，对，对，对，那与国际规则接轨，现在的情况之下，我看王毅那个部长不会说这样的一句话，习近平也不会说这样的话，从美方面呢，美国方面，Trump 总统也不会说这样的一句话。为什么那个时候中国是希望跟国际规则接轨，现在不想？为什么有这么大的一个改变？
我觉得那个时候，一个关心的问题是法律的问题，特别是关于贸易政策的一些法律。中国也是查他们自己的法律，把一些老的或者不公开的法律都取消了，把他们的法律系统跟国际关系的这个法律系统接轨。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情况跟现在的完全不一样嘛。连在台湾问题，你记得陈水扁不是2000年就当台湾的总统嘛？那个时候，中国我知道是非常关心台湾的问题，美国这方面也是关心这个问题。我不要说美国跟中国是合作，因为确实是没有这样的一个事情。但是我们的利益基本上是一致的，所以台湾的问题虽然是很敏感的，我们还是比较平平安安的过去了，很不错。所以为什么那样的一个情况是改变到现在的？我要先谈一些中国国内的一些问题。我觉得那个时候中国是面临很多很多问题，比如说就是东欧的国家1989年一个都变成资本主义的国家，社会主义已经就丢掉了，再过2年苏联也解体了。所以就是那个时候我们大家都说是苏东坡，他们都有这样的一些改变。所以这个对中国一个社会主义的这个国家，一个列宁制度的一个国家是相当的危险，所以他们要警惕这方面的。还有很多国内的问题，特别是这个怎么说，这个民众性事件，就是这个 mass incident， 一年比一年多，那怎么解决？中国政府也不喜欢看到这么多的这个社会不安定，所以他们也是要想一些办法解决这些问题。比如说我记得是1998年在四川的步运那边开始一个比较轰轰烈烈的这样的一个选举。以前中国没有，这是乡间的那样的一个选举。以前有这个村级的这个选举，但是没有乡间的那一级的选举。乡镇级的，乡镇级，乡镇级，对对对对，所以这个是不一样嘛，所以他们开始探讨怎么面临一些国内的问题，那其实这些选举并不少，有各样各式的选举，也可能是，也许有2000选举差不多吧。那为什么这些选举是停滞了？为什么没有往前走？为什么没有继续探索这方面的？也不是说这是民主化的一个过程，但是是改变一些党内的一些作风吧。我觉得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就是中国之外有像 Ukraine 的那个 Orange 应该是橘色的一个革命，橙色革命，颜色革命，那 Georgia 也是那个是 Rose 粉红革命，然后有Kyrgyzstan
那是另外一个颜色的一个革命。这些革命都是在2000年以后的那些颜色革命。那所以中国必然会有一些反应嘛。中国那个时候有这些民众性的事件，有一些民间社会一直在发展，有那个叫什么那些律师的那些民众的那个维权律师就是对那些事情。所以那个时候好像中国跟这些一些比较小的国家一样的是面临的一些问题，会不会跟他们一样的废除社会主义的这样的一个制度，这些是我觉得看中国的外交政策要先看他的国内的政治情况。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以后中国要采取一些措施，他们怕的就是和平演变。哦，怕和平演变。所以我觉得就是从这个时候中国对国外的政策也开始有所改变。那当然在那个时候也有一些事件是包括美国的，譬如说1995年的那个台湾海峡两岸的那个事件，那个从那个时候以后中国开始要把军队武器现代化，到现在还是这样子。那当然呢98年，我记得是98年，美国是无意的轰炸中国的那个大使馆。所以这个也是这样的一些事件，我是觉得是中国的更看重他们的一些安全的问题。所以那些国内的关心安全的那些人，他们的声音越来越大。就是在这个时候有一些国内的一些讨论是关于韬光养晦，要不要继续做这条路，邓小平的这些老路。我记得是09年胡锦涛说中国应该坚持韬光养晦，但是积极有所作为，就是一个稍微改变，把他们的政策稍微调整一下，强调这个有所作为，这个就是可以衡量中国什么时候开始做一个更硬的一些外交政策。那当然最近几年我们有一个恶性循环，也是包括这些南海，中国南海的那些小岛的这个人为的做成，那跟日本的关于钓鱼岛的那些争论，台湾海峡现在几年越来越有一些紧张的情况，那当然有这个产权的一些问题，所以我觉得就是这些事件在这个基础上是中美关系越来越恶化。那当然最近也有新疆的问题是更严重，中国国内的这个监视的这个能力越来越强，那最近香港的这个问题是中国跟美国之间的关系恐怕
这个人说我的中文说的一点都不差，谢谢。我刚才说，我说和平都能，你和平的中文你都能听得懂，所以他们说你的中文比和平的好。嗯，他是老湖南人吧？对呀、啊，湖南人。我记得、嗯，所以现在有这些，特别是新疆、香港的问题，嗯、我觉得现在我们是到达一个很难以转换的一个地步。嗯嗯那我当然觉得这个对中国、对美国、对全世界是非常不利的一个情况。嗯，那我不知道，我现在有人说这个中美关系进入了一种冷战，那么你觉得这个是冷战吗？嗯，还不到，还不到冷战。嗯，还不到。其实冷战是什么意思？美国跟苏联有冷战的时候、嗯、我们的贸易基本上是没有。没有了，嗯。那每天都有非常紧张的，很可能会有一个核心的这个核能的这个战争的这个可能性。这个非常危险。我觉得现在是，那当然如果你看最近的那个 Pompeo 的那个讲话，这个我不认为是太 serious， 不是很认真的一个讲话。嗯。现在美国政府发言有些这样的一个讲话，这个跟再过三个月的那个总统的选举有关系的。现在其实我认为中国政府也有同样的一个看法，我觉得他们就是比较耐心的等待，他们要看这个选举的结果怎么样，然后他们会想他们下一步要怎么做。所以我觉得，当然中国官方不喜欢 Pompeo 的那个讲话，一定会有一些反应，但是我觉得反应到现在还是一个暂时的一个东西，这个方向还没有定好，所以我觉得必须等到这个选举以后，也许会有一个新的总统，那会有一些，听说我是左派，我不是左派，我是无党无派。无党无派，嗯，铁面无色，嗯，我不知道我说哪一句话，他认为我是左派的，嗯，对啊，他们可以提问啊，问左派一些问题，嗯，这个你刚才这个傅教授，你刚才在讨论问题的时候，你提到了胡锦涛啊对这个韬光养晦政策的反思啊，后面加了一个要坚持的同时还要有所作为。对对对。但今天我们看到一本书啊，就是正好是这个啊华尔街日报的一个记者啊，两个记者写的，叫大国摊牌，他们实际上谈的也是我们今天要关注的问题，就中美关系为何走到今天。那么在这个里面呢，他谈到了这个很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习近平在这个里面的一个作用啊。那么他们的这个观点是习近平啊是改变中美关系的重要因素。所以你为什么只提这个胡锦涛不提习近平呢？嗯啊，我就是觉得胡锦涛，我觉得中国现在的外交政策大概就是从胡锦涛那个时代开始的，开始变的。嗯，开始改变。对。嗯也许他很多内部的东西我们当然都不知道，嗯，但是他很可能就是听一些所谓的硬派。嗯，我说从2000年以后，那些人讨论韬光养晦的那些政策，也觉得中国可以积极的做一点东西。那胡锦涛我觉得是反映这样的一个国内的一个情绪。那习近平，如果谈到习近平的话，我觉得他也是面临很多很多问题。他主要的还是看这个
中国共产党能不能维持下去。他觉得他上来的时候，党的情况是非常糟糕的，要不然他不会说到，不要搞这个团团伙伙啊，要这样子追求这个腐败的现象，他是面临很多问题，包括党内的一些派系，不管是胡锦涛的、江泽民的，还是更小的一些，所以他的党内的，我不知道要不要说敌人还是反对他反对派，他的问题是很严重的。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也觉得，一个民族主义的这个情绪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觉得，虽然这些态度是从胡锦涛那个时候开始的，在习近平还是继续下去。江泽民时代你是怎么评价呢？其实我还记得那个时候我跟中国朋友谈江泽民，那个时候就是江泽民的那个时期快要结束的时候，大部分的中国知识分子非常讨厌江泽民，他们觉得他这个人的风度真是太那个了，是希望他很快下台。现在我觉得相当一部分是怀疑他，觉得他还不错，我觉得他确实是不错。你看江泽民那个时候，他原来是上海的党委书记，在这个最上面的这个层真是没有什么经验，活下去也是不容易嘛。他慢慢把他自己的这个地位鼓供起来，而且中国那个时候六四以后，真是别的国家不要有太好的关系嘛。他慢慢的把中国的这个外交政策，搞得相当不错，经济方面也做得不错，当然有一些问题，但是至少沿海地区发展的特别快，那其实江泽民做的到胡锦涛也不是真正的核心力量嘛，这个没有人说胡锦涛是党的核心，最近你可以说江泽民是相当成功了，他当然是要坚持中国的利益，这个是必然的，但是他还觉得必须跟美国这个关系必须搞好，还是比较好，所以我觉得他还是相当成功了。江泽民可以说是亲美派吗？没有一个中国人领导人是亲美派啊，没有一个亲美派。像美国总统没有一个亲中派啊，没有一个亲中派，没有一个亲美派，这是你的观点，挺有意思的啊。我觉得都必须坚持中国的利益。那邓小平呢？当初就是邓小平开创了中美关系，然后而且说过啊，只要跟着美国跑都会发财啊。那如果我们要评价邓小平的话，你可以请傅高义。请傅高义，那我对他已经很熟悉了，所以说这不用说，就是他在某个意义上，他是一个不是说国际接轨吗？然后他开创了一个跟美国接触的一个基础，然后国际接轨实际上严格来说是赵子阳时代的一个口号，我觉得，对对，邓小平我还是认为是很伟大的一个领导人，赵子阳、胡耀邦，我觉得那个80年代的那些领导阶层真是很不错，看问题看得比较准。但是到了这个胡耀邦之后，你对中共的高级领导人就批评的多一些了，
这个是有意思，因为邓小平时代他真是一个强人。嗯，没有人可以反对邓小平，他的这个政治基础太稳定。那江泽民虽然他过了好几年可以故宫他的这个基础，这个也不简单嘛。他不能搞像邓小平那样的一个强人政治。现在习近平是希望回到那个强人政治的那个样子，但是我觉得他在经验方面呢，真是他没有，根本不可能有像邓小平那个时代的那些领导人的经验，必须有一些问题，所以我觉得，现在的领导人当然不如邓小平那个时代的，不是邓小平的时代，再回到这个刚才我提到的最新的这本书，就是《大国摊牌》，这两个华尔街的日报的记者啊写的关于中美为什么走到今天这一步啊，他们在这里面提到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就是说，啊，这些年来，北京在经济自由化上的倒退啊，这个经济成长之后呢，没有走向民主化。你前面也谈到了，就是乡镇企业的乡镇一级的啊，这个选举呢，原来就有的啊，但是现在没有了啊，不仅没有完全发展啊，现在都不提了啊。有一阵子确确实实，西方国家特别关注中国的乡镇选举啊，村委会选举，再进入到乡镇选举，再从乡镇选举，也许就能进到更高级的一个层次上，但是最后都没有了啊。那么再加上中国的对外扩张啊，南海啊、台湾啊、日本啊，这个地方都有。但是呢，这个重要的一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实际上他们认为中美关系恶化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原因，就是说中国对美国企业和对美国经济的这个侵犯啊，这是中美关系开始恶化的一个啊一个源头。正是在这个领域开始恶化，最后美国的企业家们在某个意义上啊，成为一个美国内部对中国主张强硬的一个工具，再也没有人去为啊，像当年那样，那种克林顿的时代，在为中国通过最惠国待遇的时候呢，有很多资本家出来为北京说话。那到了川普先生跟北京打贸易战的时候呢，已经没有几个资本家出来为北京说话了。所以说，他们认为资本家在这个对华关系的这个过程中，是因为这些资本家在中国首先受到了中国的伤害。那么你怎么看这一点呢？我同意他们的说法。我是好多年以来，我都是觉得，美国商人在北京，他们有一个商会，他们每年都会发牢骚，说这些情况那些情况都不对，所以。但是我觉得奇怪的是，中国政府没有把他们的话听进去。为什么他们没有把这个话听进去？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你看那个时候，中美关系的基础是什么？就是贸易，就是经济。不是没有什么像真正的冷战那个时代的那个战略的那个体制嘛，我们不是联盟反对苏联这样的情况，唯一的基础就是这个经济方面的，所以你把他们的利益都伤害了，他们的这个挫折感越来越大。那为什么北京没有多多听他们的话？其实我是希望他们的那两个作者，探讨这个问题，这个是我不明白。我觉得这是相当大的一个错误。所以你没错，到了 Trump 的那个时代，他要开始这个贸易战争，相当一部分的那些商人是支持他的这个做法。那现在也许觉得他维持的这个战争太久了，但是已经开始了，怎么回到原来的情况？很不容易。
不容易，嗯。还有一个就是这个今天最新的消息是美国将这个孔子学院列个外交机构啊。那么我不知道 BU 有没有这个孔子学院啊。那么这个没有是吧，那么这个外孔子学院呢只是北京啊，美国指责的北京对美国进行渗透的一个方面。那么更严重的是啊 ,FBI 的局长啊那个演讲讲的中国对美国大量的经济间谍啊，这个美国的这个司法部长啊讲的这个啊共产党的这个在美国学术机构研究机构的渗透啊这些情况。那么您呢怎么看这个间谍和北京对美国的渗透情况，最后让美国觉得他的国家安全受到了威胁呢？嗯，我觉得这些孔子学院没有什么，他们的作用不大，他们对美国的所谓的威胁真是没有没有啊。我觉得这个话真是没有意思。嗯有时候美国的这些舆论可以做到一些比较silly 没有道理的一些。这个动作不太聪明，你觉得？嗯所以我觉得这个孔子学院，因为我应该说在一个学校里头是有一点奇怪，因为一个学校一个大学的这个所有的课程应该是大学制定的，有另外一个孔子学院来到大学里面有一点奇怪。如果他是要独立的在 Boston 建立一个孔子学院，那我觉得可以没有问题。这个我倒是感到没有什么危险。那电解这方面的问题，当然我没有什么内部的消息，所以这个是非常不容易判断。这个确实是不容易判断。应该有，但是是不是这么严重我不知道。譬如说最近的那个 Harvard 大学的那个化学的那个教授。他是跟中国有一些不应该有的这个经济方面的一些合作。你认为他有一些不应该有的合作，还是你知道的一些内部消息？对但是那当然有这方面有一个这是intellectual property， 就是知识产权。对，这样的问题是有的。所以这个应该比较是 Harvard 大学的一些问题，但是它是一个间谍和这个很难以说是这样的。没有说他是，现在美国政府没有指控他是间谍。对，参与了这些计划，对。然后没有真实的陈述和一些经济上的问题，所以跟中国的经济犯罪的问题有关系。因为这 Christopher Ray 啊 ，FBI 的局长曾经讲了有一个演讲啊，我们那个很多华人很关注啊。正好你提到这个哈佛大学的这个教授的这个事件啊，你在哈佛大学你也知道他的一些情况。那么根据您的介绍，他做了一些不应该有的问题，这个问题是哈佛大学的问题啊。那么克里斯托弗雷他是说中国在美国有大量的这种间谍的活动，你觉得这个东西你是没有信心，还是你觉得没那么严重，或者是有其他看法呢？这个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难判断的。至少以前一个间谍是回到华盛顿去要找一些很机密的东西啊，这些。如果一个中国学生是做一个博士学位的那个项目，他跟他的教授合作做这个 AI， 这个是间谍吗？那很难以说。当然有这个知识产权，他会学会一些东西，然后
可以回到中国去。我不知道这个 Zoom 的老板是不是这样子，我不知道。但是他是要赚钱，这是间谍吗？好像不是。嗯，我们这有一个观众啊，正好问，他说这个关于孔子学院的问题，是一个接受中国政府津贴，然后呢，在美国不能自由讨论六四、新疆、香港、台湾问题的这样一种学院，他认为这是有问题。那么你怎么看呢？嗯，这方面，当然呢，这个孔子学院有中国政府官方面的钱。嗯，对。如果他们要请我做一个讲演，我可以，基本上可以，但是谈到六四的问题，如果我事先说我要谈这个六四的问题，他们当然会说对不起，我们不能支持这样的一个活动。所以你遇到过吗？啊，你遇到过没有？遇到过了吗？我没有遇到过。我大概有几个讲话是孔子学院，至少名义上我没有挣钱，没有赚钱。但是他们为名义上说我们跟一些学系啊什么的支持这样的一个讲话。那我不会避免的六四这样的敏感的这样的题目。但是我没有专门谈这个六四，很多东西。他们六四，我是每年，我教书的时候，这个当然是 BU 的那个东西，而不是孔子学院的东西。我当然我会跟我的学生谈，六四的情况。你跟你的学生谈没问题，在 BU 谈没问题，关键孔子学院。你要是去演讲，你要谈就是他们干不干涉你，这是我。我觉得他们不会请我做这方面的讲演，他们不会的。这是有意思的一个问题啊。那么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说我们再回到美国这边啊。那么美国这边呢，他们批评这个美国政府啊，是不是？你觉得美国政府这边跟中国的问题上处理？美国政府有没有什么责任？因为这是中国认为是美国政府的责任，搞砸了中美关系。这个责任的问题，是很难说。我觉得我主要的批评是，我觉得 Trump 美国政府的这个对话政策是乱七八糟。乱七八糟。是不是？我们关心的是这个技术的问题，像。华为，这方面的是一个技术的问题，是不是一个贸易的问题？中国出我们的这个卖东西卖给中国的东西比中国卖给我们的东西少多了，当然中国送来的是很多学生，我非常感谢。非常感谢。这是好事，其实我觉得是好事情。但是他们从来没有决定中美关系主要的问题到底是什么。如果你不能判断主要的问题是什么，你的政策不可能是合理的，不能解决这个问题。一天是这个问题，明天是那个问题，这个没有道理。所以我看的不是一个责任的问题，是一个乱七八糟的问题。那中国政策在中国方面在这里比较，他们的政策是比较一致的，没有那么乱七八糟的。那当然有一个问题，我还记得习近平到了华盛顿的来的时候，他是跟奥巴马总统谈，说这个南海的那个地方不要军事化。那这个 也不能说是说的太对。一直军事化。
那这样的事情当然是这个信任的下降了很快。所以这个是很大的一个问题。觉得这个就是南海的非军事化的问题，最后北京说了没有遵守，所以说啊，北京有信任的问题。对，这个的确是一个，从 Washington 那个角度来看，我觉得这是很大的一个问题。我觉得一个很大的问题，是我们一直说我们的政策是 engagement 接触政策。那现在两年以来，有相当一批的人，有印象的人，说这个接触政策是失败了。这个有两个问题，一个问题是，原来这个接触政策是要怎么算它失败还是成功？他们说美国要把中国民主化，我觉得没有这样。这方面的政策是希望中国一直开放，希望个人的这个自由，这个自由空间越来越大。是的，中国，我就相信大部分的中国人是这样想，这个没有，什么不对的，我觉得，所以我觉得中国的这个美国的这个接触政策没有失败。我觉得没有失败。现在的他们提出来的政策是什么？我们不应该跟中国说话吗？那当然需要跟中国说话。所以他们的政策到底是哪一方面的？还是一个接触政策？有一些调整，但是现在的这个华盛顿的这个情绪是跟两三年以前完全不一样了，那这个也许是跟 Trump 的这个有一点关系。那你是不赞成这个川普政府这个去批评这个 engagement 这个政策，就是接触政策？你觉得最终到底还要跟北京去接触？必须。而且接触，我觉得两国的这个关系越坏。这个讲话的必然性是越大。越大。对，关系越僵越要对话。对。我们有观众举手啊，我们先把观众的举手的问题提进来。好。你好小平先生，你好傅教授。第一次见你，谢谢你来给我们讲。我很高兴见到你啊，但是我要发表一个什么观点呢？我要发表的意见是，你在这里所发表的很多观点，我是不赞成的，但是我也不是说你错我对，也许是你对我错，但是呢，我们很难展开讨论，为什么呢？我刚才在这个上面发了一个文字留言，我感到失望的是，这十多年来我观察很多中国人所说的，就是叫你们美国人中国人叫老外啊，说老外的中国通，我不是针对你，我是针对中国人所说的中国通。我觉得你们中国通往往只是对中国情况叫略知一二，不是说你们完全不懂，是略知一二，表皮而已。从你今天的讲话来看，包括您在内，当然我主要不是指你，因为我一再观察很多讲中文的中国问题的美国知名人物学者教授，我觉得的层次都不够深，都很浅。所以呢，我很难跟你今天来讨论这个问题。如果要讨论，甚至要找个机会我和你辩论，也不会，我也不会干。为什么呢？如果用英文辩论，我的英文很差。如果不是很差，就是比你要差不多了。如果用中文辩论，你的中文你没法跟我谈，就是我们很难直接辩论。
我今天只有一点，确实是一个问题。我可以直接谈的，就是你有面子的，就一件小事情。你刚才讲到美国大南斯拉夫大使馆那个事件，你虽然很简短的一句话，你说就误导。我明确告诉你，我不能说100%的正确，但是八九不离十。这次事件不是误导，开始是一次精准的军事行动，然后再演变为政治事件和外交事件。当然，我今天也时间关系，我也不能展开说了。我们这个网上很多网友可能会有兴趣，我请孙莹孙老，如果什么时候在晚上的那个节目里面，我来给大家讲一下我所了解的这个南斯拉夫大馆事件的精彩的细节，就是一个非常好听的故事。好了，我讲完了，谢谢。陈小平，他说我是谁的第二？他没有说你是谁的第二，他就是说这个美国的中国学专家啊，对中国的问题的了解没有深入，没有深入下去，啊，这个他呢，他又想跟你辩论，但是呢，他又没法跟你辩论，他说他的英文没你好，不能够进行英文辩论，但是又纠正一下啊，他又觉得他没法深入，对，我纠正一下啊，小平，我纠正一下，我没有说我想和副教授辩论，我只是说我们没法辩论，没法辩论的原因，我并没有想和他辩论啊，我只是说， okay, 好，我纠正一下啊，好，谢谢，谢谢，我明白你的意思，没有错，你刚才谈到这个美国轰炸中国的大使馆，你觉得不是武炸，是故意做的。我对这方面的问题，我当然我不没有办法找到真正的内部的一些资料，但是我认识不少人呢，是在 Washington 工作的，那我还没有遇到任何一个官方面的说啊那是什么人故意做的。我还是觉得除非有一些证据，我必须说是误炸的，就是我现在的判断，如果以后有更多的这个证据，那我可以改变我的想法。好，我们还有一个下一个，王云是吧？接机，你好，傅士卓教授。你好。我想跟你谈的事情，就是说刚才提到的孔子学院的事情。您是在西方土生土长长大的，我给孔子学院，我是想做一点辩解的。为什么呢？就好比你美国的一家石油公司，去资助一家学院，你是不可能让这个学院的人，我资助的学院整天接我是。这些敏感事件咱我不提谁对谁错，他怎么说，你总不能说在一个石油公司资助的一个学院整天抨击石油产业如何如何不好，对吧？好，就算根据这个言论自由是你遵守了，也我觉得也能考虑也该考虑，但是中国有个特殊国情在这里放着，如果这种情况发生了，谁能保证这种消息完全不传到国内呢？虽然说中国的互联网是有墙的，但是中国还是有大量翻墙的网民，这种事情传到国内舆论会不会导致民族主义情绪高涨呢？所以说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孔子学院不愿意讨论中国一些敏感话题原因。你中国政府去资助一个学院整天然后揭自己疮疤，然后国内民族主义就压不住了，这个大家简单从利益角度讲，你理解吗，傅教授？对吧？这不是说也严不严重自由，而单纯就是从利益角度来看，你可以讨论，没有人禁止的。但是，我中国政府有关联资助的一个机构，然后
吃我比较通俗化，吃我的饭，然后反着我，我没有办法对国内的民族主义交代，而且并且我是从军出身的人，也是一名军官，我是这么看待中美关系，现在慢慢走向对抗，就是说，中国的利益在做大，然后势必的要把自己的利益链往海外伸展，而不可避免的双方就要有一点摩擦，自然而然的关系要有一定的碰撞和冲突，这点傅教授您赞成吗？不能单纯的，因为现在的中国政府并不太强调意识形态，他只是来一个中国是一个管家社会，很多国民都是非常巨婴化的，比如说我跟邻里吵架了，我第一时间我反应，我去找派出所调解，什么都要政府管，自然的国民的心态是很巨婴的，所以就是说中国政府就必须一些事情，比如说我的企业有什么事情，就比如你观察中国网民的话，有什么事情政府怎么还不出头，政府怎么还不出头，就形成这种心态。而美国人呢，文化跟传统形成的是比较独立的，他什么事情都尽量自己解决，这就是文化和理念的冲突。也就是说，为什么说在中国西方的民主是没有办法走，因为百姓本身就是一个巨婴心态，几千年形成的，这个傅教授您能理解吗？可以理解。这个傅教授可以理解，但是我就是孔子学院他出钱，然后他给你限定你哪些话题不能讲，他觉得这个他是可以理解的，但是从一个大学来说允许这样吗？你是问我？对啊，我是这个因为阶级就是为孔子学院这个限制讨论话题进行辩护嘛，那么这个东西跟美国的这个大学的这个宗旨冲不冲突，大学的这个自治的权利允不允许这个啊孔子学院这么做呢？我觉得孔子学院应该是从大学做出来跟一个独立的一个机构，没有问题，没问题啊。但是真是很奇怪，把一个国外的一个机构放到一个大学里面，真是没有第二个是这样做。这是历来美国的一些大学都是自己制定他们自己的，他们要请什么人讲课、教书啊，教什么题目都是大学定的，所以有一个国外的一个机构在一个大学里面，我觉得这是不合适。把它放到 Boylston Street in Boston。应该是没有问题的。不在大学里头，他讲我给钱你讲什么呢？我给钱你听我的，你觉得没问题？大学不行。是的。好，这个问题我就应该清楚了。刚才那个副教授已经说了，那波士顿大学没有孔子学院。没有。UMass Boston 有。麻州大学有。哈佛大学也没有，对不对？没有。对啊，下一个庄明啊，是你举手啊。哎，小平副教授，你们好。你好。那个，你好，我想那个刚才副教授提到了六四，但是没有展开讲，我也不知道你对六四的具体观点。这个呢，毕竟时间有限，我就简单带一下吧。我写了一篇悼念八九亡灵、埋葬沽名钓誉这么一篇关于六四的文章。如果这个反正就是华人世界吧，现在很多人一是有的人不愿意去看，还有的人呢看了以后也不敢加以评论啊，就是说我这第一次跟老外跟美国人交流，不知道就是说您要是看了以后会不会去看，或者看了以后有什么想法。另外呢，这个关于中国呢，我感觉就是说从邓小平时代开始呢，确实您对邓小平比较欣赏，我也确实刚开始年轻的时候比较讨厌他，然后后边呢随着对时事的一些研究呢，对邓小平呢充满了更多的理解。就是说邓小平时代呢，确实从他来讲无论是政治上还是经济上都有很多改革思想，
但是呢，就是说，作为他来讲，就是说，受于这个局限性吧，就是说，对于中国的未来何去何从，他有思考，但是呢，他一直没有思考出一个真正的答案。就是说，他们这一代人呢，就是说，对于过去中国100年追求自由民主，追求了半天啊，就是确实就是效果是越来越差。所以呢，所以他对群众运动啊、人民当家作主啊，他是这个理念，他是不感兴趣的。所以呢，他又没找到真正的道路，所以呢，想改革也不知道怎么改，所以呢，就是搞了一个维稳抓经济啊，这么一个大策略。到了江泽民时期呢，就是说，三个代表呢，当时我也不太理解啊，后来就是说逐步体会到了，就是他的那个价值啊。就是三个代表呢，实际上就是把共产党的这个性质，就是允许资本家入党，把原来的无产阶级政党这么一个性质，实际上就改变了。没有公开说啊，没有公开说我们改变共产党的性质，但是客观上它是改变了共产党的性质。到了胡锦涛时期呢，他也因为怎么说呢，就是说，西方的民主他们也不好这个追求，一是转身难。另外呢，他也感觉到，就是说西方这个民主有它的问题，所以呢，就提出了一个科学发展观。当然了，他这个科学发展观太笼统，就是说，严格来讲，就是说，真正的文明制度，就是说，应该就是科学发展观嘛。所以，他这是一个高度的一个笼统的帽，但是具体的一个内容还是没有。所以呢，就是说，我认为傅教授提出的，就是说支持美国与中国的一个接触政策，这一点我很赞赏啊。就是说，确实中国跟美国应该接触，而且呢，就是说改革开放30年，就是说美国在对待中国的中美贸易上，确实对中国让利不少啊，就是说给了很多优惠政策，允许中国加关税啊，贸易保护啊。就是说，在这方面给了中国的一些发展中国家一个特殊的照顾，这一点呢，就是说，我认为中国人也应该感恩啊。就是说，但是呢，就是说，美国在跟中国接触的同时呢，我感觉就是说有一个失误的点啊，就是说，美国一直希望中国改变，但是呢，现在美国人已经把宪政民主跟民主混为一谈了。所以呢，现在就是说，现在美国人都不讲宪政民主了，就是说，到底这个老是强调一个笼统的民主这么一个帽啊，但是呢，就是说，民主下面，我认为包括宪政民主和民粹政治两大块儿。所以呢，现在很多人看到的都是民粹政治这一块儿，而且现在新兴的这些民主国家呢，大部分就是说民粹化很重。所以呢，就是说，作为中国人来讲，中国的就是说，比如说邓小平啊、江泽民啊，还有胡锦涛他们啊，就是说对这些民粹化的东西，因为中国有阶级矛盾，还有什么意识形态之争，还有民族矛盾，有阶级斗争啊，就是这些矛盾比较多。如果一旦民粹化政治以后呢，确实，让中就是说很多人担心吧，就是说会乱。所以呢，就是说我不知道该不该怪美国啊，就是说，至少美国接触政策好啊，给了一个甜枣，但是呢，就是说其他的，就是说没有给中国人，就是说一个正确的指导，就是说，现在美国政要一旦谈到民主自由，往往就把宪政两个字给省略掉了。所以呢，就是说现在中国人啊，就是说激进的人很多，追求政治，就是说激进的人挺多，都是说把民主、人民当家作主啊，当成自己的追求目标。所以呢，这样的话对中国今后的政治转型啊，我感觉干扰挺大的。就是说，不知道傅教授怎么看啊？我说的比较多，不好意思啊。那是很有意思，你提到很多事情，宪政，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我觉得，那当然我是从一个西方的自由派的一个角度来看中国，那。我也对中国的这个共产党的历史也比较了解，他不喜欢有任何的障碍，你反对他，他会用一些
也不一定是很法律上的一些措施把你压下。我改革开放以来，我是希望会慢慢做上一个法律的一条路。我还是记得没有多少年以前，5年以前，南方周报的那个新年的那个评论说，我的中国梦就是做宪政。我不是完全抓住他的这个中文，差不多是这个意思。那就是所谓的旧号文件下来了，说这个宪政，特别是西方宪政不能谈，这个民间社会不能谈，等等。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错误。你一转进这个角落，你怎么出来？很不容易。我觉得任何一个国家需要一个 platform， 一个基础。我可以跟你讨论，像我们现在讨论就是用这个 Zoom。你可以发表你的意见，我可以发表我的意见。但是如果我们不能讨论这些问题，你怎么解决？所以我觉得任何一个一党专制的这样的一个政府需要有一个对话，需要一个外面的一个力量。你没有外面的一些限制，你会乱来。所以我觉得中国需要一个限制，你需要一个法律的一个基础。我知道我在这方面我跟习近平不太同意。需要对话，需要不同意见。这个副教授啊，你的时间啊，1个小时你答应的已经差不多了，因为当然还有很多人举手，所以我想听您的意见，你是继续跟他们讨论，还是你可以下去？还有2个人吧。还接2个问题啊。好。我们现在有3个，你把这3个人干脆都接完了，希望大家他们的问题短一点。好的。然后第一次发言的啊，第一次发言的。好吧。这个导播。这个人数，副教授来了，这个人数提问人太多啊。副教授好，小平好。我就觉得有一个问题，就是关于民族主义啊。其实我并不认为中国这方面的问题大，我觉得美国在民族主义这一块，或者我们说民粹这一块，现在的现象表现得比中国还更为突出。在中国呢，比如说你们在外边所看到的网络上的你们口里边的五毛也好，小粉红也好，他们说出来的话有多少是他们真正认为的呢？我并不这样认为，起码10个人说出来的话他们自己心里边并不相信的，就好像是我在自己家里边打我孩子不代表你可以打我孩子一样，所以故意跟一些言论对着干，这种情绪会有，但是并不代表他们真正的会有什么民族主义，这个是我的想法。反而呢，像英国的脱欧，像Trump 的当选，我觉得都是西方国家在民族主义这一块走向的一个结果。所以我就觉得民族主义不是中国的问题，中国的问题还是在于利益分配的问题。那么中共控制下边的巨大的国家的财富，它面临着一个增长和可持续的问题，它必然的会向外走。这是因为它在国内它没有办法解决一个再分配和可持续发展的情况下呢，它必须向外走。他们为什么要向外走，或者去设很多的孔子学院啊，
去用各种各样渗透的手法呀，去影响其他国家的政府。那就是因为中国的人越来越多的听到外边的声音，知道外边的事情，他们希望在外边得到一些好的东西呢，反过来影响他们在国内，让他们的统治能够稳定，只是这么简单而已。我并不认为他们有什么统治世界的这种野心，他们自己也很明白。比如说这几十年来，他们有让几个中国人相信了共产主义，追随了共产主义的，他们自己心里都明白，没有，越来越少，或者说一个都没有了。我相信他们不比我们蠢，他们比可能很可能都比我们很聪明，他们比我们还知道，没有人相信，他们的统治就是为了利益，就是这么简单。所以呢，你们在外边的学者，包括外国的也好，包括有华人背景的，像陈小平博士这样子的人也好，我觉得总是把眼光关注在这些高层，是为什么呢？因为没有时间去进入这个中国真正的社会，到社会去接触真正的中国人吧，我这么说，普通的中国人。那么你们会发现，其实中国是在进步的，起码从中国人的观念上边来说，他们是在进步的，这是无可否认的。但是呢，中国人的作用往往的被学者们还有国家政治上边忽略了。我简单的说一句，2008年美国的金融危机导致了世界的金融危机，那么当时中国它坚持汇率不贬值，然后增加国内投资，其实付出的代价都是中国人民在承担的。那全世界有谁感谢过中国人民呢？我没有听说过，对不对？那么美国他为了自己高新科技的快速发展，他把产业转移，中国人民是为了让美国人民用上便宜的日用品，那是付出了所有啊，多少年轻人在工厂里边没日没夜的干活，那生产出来的产品很便宜的就给美国人去用了，这些有人感谢过中国人民吗？也没有，对吧？所以我觉得中国人民始终还是会让这个国家变好的，我这一点是有信心。但是呢，国家和国家之间，如果说我比你强，我就要让你听我的，那么最终受害的肯定就是两个国家都受害，没有人会是胜利者，这是我的想法。高博，你说很多外国学者跟中国的高层官员或知识分子接触，这个批评是有一定的道理。有时候是不容易到农村去了解情况，但是我是尽量的做这点的。我经常到中国的农村我去年一年以来因为疫情的关系我没有去中国，但是去年夏天我去了江西的一些农村，吉安那边我去了大别山。我不要很骄傲的说，但是我可以说我去的地方比你还多，这个是肯定的。好，这个那field study 啊，你是叫 field studies 对不对？有时候是 field study， 有时候就是因为有一个朋友说你要不要到某一个地方去看看，老百姓的生活。我是去过山西省的一些农村的一些地方所以我有时候我没有这个机会，但是如果有一个机会小平，我不知道你的老家在哪里，但是如果你请我到你的老家，湖南你是湖南骡子吧？
非常固执的一个人，所以如果我你说你到我的家，我的父母给你烧菜，我一定会去。好好好，现在中国政府现在要请我去，他不让我去现在。这个是有问题。那你现在没法邀请你去，对，刚才那个那个刀伯说，中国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利益分配的问题。我觉得是很有意思，他说这句话，我想到中国的这个中央政府的这个采访啊，这个财政，6%是这个所谓的 income tax， 这个收入的财政。为什么在美国是70%？为什么这个中国人现在确实是富起来了？为什么你们的这个收入不是每一年都富一点，把这个数字慢慢提高？这个是故意做的。如果你付的这个 tax， 你的要求必然会增加，这个是必然的事情。所以在这方面，中国政府是非常聪明。你要纳税人有发言权，对对对，你有发言权，对对对，就是这个问题。这第二个嘛。好，再来一个啊。这个我们副教授今天已经延长时间了啊，等这个副教授下去以后，我们接着聊啊。再下一个，大家好，听得到吗？可以，你的声音很洪亮。那个副博士好啊。副教授，这样的啊，我是南昌人，我在网上刚刚收到你家的信息，我发现你在那里上过课啊，这个谢谢你啊，能够深入到南昌来，这样的啊，因为我在网上搜索到你，做过一个演讲，叫做《历史视野中的实用主义哲学》，是吧？那正好这样子的，我的话呢，就是说，围绕杜兰特的一本书，他那本书叫做《哲学的故事》，围绕他制作了20个视频，如果傅博士以后有空的话呢，能帮他帮他审查一下，如果觉得有价值的话呢，可以帮着张罗张罗吧。我在这里就跟简单介绍一下，主要就讲的什么东西。我围绕着他的，因为杜兰特是美国那个实用主义大师叫做杜威的弟子，他跟胡适是同学。那么来说的话呢，我看了他写的，真的写得很好很好。我觉得实际上美国的实用主义哲学应该是代表了未来的方向。但是百年过去了，好像在美国实用主义哲学，好像渐渐淡出了，我也不知道什么原因。那么我看了这个，有一本叫做《每日一书》，里面介绍了杜兰特的这本书以后，我就沿着他介绍的线索，终于发现了一个问题，原来，本来人类的哲学发展都是很健康的，一直到康德。哲学都是健康的，那么这里的健康是以两个维度同时是变。这个李林思维，你那个副教授已经很晚了，你要简单点，把你的问题。我是这样讲，黑格主义、黑格尔辩证法和斯宾塞社会达尔文主义这两个点构成了哲学思想的大陷阱。那么在欧美左派正是立足于这两个点上面操纵群众运动和操纵学术，才造成了现在人类全球的一个大思维陷阱。我就是简单说来就说明了个这个问题。如果傅教授有兴趣的呢，可以审查一下，就这么个意思。谢谢了哈。好，谢谢。你是真正的哲学家，我是假的。我谈那个实用哲学的时候，是因为我要提出来一个问题，我觉得非常有意思。你都明白，100多年以前，
美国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内战，有一些有名的人参加那个，包括 Oliver Wendell Holmes， 就是我们最高法庭的那个有名的，也是大法官。那他跟一些别人呢，就是在哈佛大学那边，他们开一个 philosophical club， metaphysical club， 他们谈了这个哲学，他们就发明这个最典型的美国哲学，就是你说的这个实用哲学，那他们就开始，这个就变成美国的一个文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部分。所以我是想做一个比较，我还不太理解他们看这个内战，美国的内战真是非常的非常的这个暴力程度不可想象，真是太恶劣的。所以他们不要这样的一个内战再发生了，然后他们就摸出来这个实用哲学。中国的内战是比美国的还要惨。这个如果你看这个百分之多少人去世了，恐怕中国的内战是比美国的还要大。两个都是非常坏的。但是为什么中国没有弄出来一个类似实用主义的哲学？到现在，也许你可以说中国的这个革命，这个革命还没有终结啊，还是要往前走，一直在奋斗。如果是一个经济目标，再过五年，我们应该达到某一个程度的一个经济方面，还是要奋斗。那这个跟美国的实用哲学是非常不一样了。我不能回答为什么是这样子，但是我觉得应该考虑这个问题。希望下次我们你可以回答这个问题。傅教授研究实用哲学，我还不知道，这是第一次通过这个李宁思维提问才知道。不是我要回答，就是这个刚才的那个人要回答，你的思维去回答。我给他考。好，那我们再这个傅教授说还接一个问题，那么再接下一个。好。你好 ，Dr. Firstman。你好。我是刚才听您说那个您说提到那个邓小平是个伟大的人哈。我就想问一下请教一下，不过你刚才也提到了，你说你了解他过去的很多的事情，那么我就，但是我不知道知道他是整个在这个中国这个他们所说的那种中国革命的这个整个历史当中，或者哪怕是建国以后他所做的那些事情，你是否都了解？比如说三年大饥荒的时候，像他的老家四川死了几百万人吧，因为四川和那个安徽、河南，还有陈小平的老家湖南那些地方都死了很多人，当时他都那个都没有就对那个当时的省长李井泉，他都是放过的。而且他表现出来的就不像那个彭德怀他们那么有那种悲悯之心。我就觉得这样的人可以算是伟大的人吗？所以我就觉得我想请教您是否能提出三样东西是能够在您看来是能够说明他是个伟大的人物。就这么简单，因为时间太晚了，我就。你说要我提出来三个伟大的人物？对对，不是，你提三个邓小平为什么伟大？三点为什么伟大？举出来三样。哎，对对对，
谢谢您，谢谢您。你要考住我啊！我是希望是一个比较。Yeah, I'm in BU. Dr. Fieldsman, I'm in BU too. 他是你也是 BU 的，嗯。哦，是吗？对，你是 alumni。嗯。那当然，你说到这个革命的那个时代，甚至毛泽东的那个时代，没有人可以反对毛泽东，就是没办法。其实我告诉你一个小故事，三十年代，毛泽东不是发动了一个比较严重的一个肃反运动，是逼出来这个所谓的福田事变，你们对福田事变熟悉吗？说的是延安的那个肃反吗？不，福田事件。福田事件。福田是江西的一个县，我也去过了两次。by the way， 每次您去那些中国的农村地方，是那些中国的官员带你去呢，还是你自己去？一般我是跟一些朋友去的。OK， 好，好，继续。那就是毛泽东那个时候要肃反所谓的 AB 团 ，AB 团本来不存在，但是还是要肃反他们。肃反了七万，不存在的 AB 团，就是很无辜的人都是被肃反掉了。我记得有一次彭德怀跟朱德是谈这些事情。彭德怀问朱德，你知道这是假的，你为什么不反对？朱德说我怕他，就是毛泽东。彭德怀说你是懦夫 ,coward。但是朱德的这个态度就是一般的这个高官的态度，就是怕他，你反对他你就没办法活下去。所以你可以说邓小平是非常 pragmatic， 但是他，你可以说邓小平毛死了以后解放了，邓小平在南昌的那个拖拉机那个工厂工作了几年，他是在一个部队的一个基地租了房子，他每天走来走去。我也去过了那个拖拉机厂，我去中国很多地方，那个时候他，而且我觉得最大的，他邓小平是爱他的家庭，我不知道别的领导人可以这么说吗？很难说。毛泽东爱他的家庭，基本上没有家庭。邓小平确实是爱他的，每个星期天如果可能的话，他会他的家跟他的家人吃一顿饭，这是很难得。那当然他的大儿子文革的时候是这样子受伤了，最后到了南昌，可以跟邓小平一人住在一起，邓小平亲自会把他洗一洗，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你看你的儿子为了这个文革的暴力是这样子受伤了，你必须沉思，那邓小平是非常支持共产党，但是他对这个文革是非常反对，所以他是希望把毛泽东的这些错误都改变过来了，这是非常非常伟大的。我觉得别人不能解放他们自己的思想，只有像邓小平、胡耀邦这一批人，别人那。第二个，
我觉得是他的外交政策。毛泽东是希望搞一个比较紧张的一个环境，一直跟美国、日本别的国家都有一个比较紧张的一个关系。邓小平看得很清楚，如果中国经济要搞上去，必须有一个比较轻松的一个环境，所以他去了三个地方，一个是新加坡怎么说 Southeast Asia， 就是那些地方，一个是日本，一个是美国，回来了以后，他说好，我的工作做完了，你们继续做下去。他就是这样子把这个中国的这个外交环境完全改变了，没有这样的一个改变，你不可能有这个外交export 的出品的这样的一个经济，中国的这个发展不可能是这样子来的，那我不知道能不能，我不知道三个伟大处啊，家庭啊，文革，再加这个外交路线，可能第三个不是他自己做的，但是他可以接受的，就是农民的这个家庭资源制度，这是一般的中国农民跟一些比较勇敢的像万历的一些官员弄出来的，还有一批他们有一个农业发展所，那个时候就是一些年轻人，他们文革的时候下放了，了解农民的情况，那他们就住在一起，搞这个农村改革，那万历、邓小平都可以接受他们的这个所谓的发明，没有这样的，那中国的这个农民还是很苦，所以我觉得，你可以批评邓小平很多地方，但是他是比较伟大的一个领导人，我不知道是你满意吗？好，谢谢傅教授。正好你提到邓小平在江西啊拖拉机厂，你也去过那个拖拉机厂，是的。我呢，我也做过一个关于邓小平在这个江西拖拉机厂的节目啊，是这个拖拉机厂的厂长的儿子啊。啊，我认识他。对，你认识他，他这个做了一个节目啊，在我的节目上做，讲邓小平在这个拖拉机厂的故事，为他为什么对他的儿子那么好。我知道，他就是那个农业发展所的一个人。对对对，所以你也认识他，我也正好跟他聊过这个事情。对对对对对，我相信。好啊，这个因为举手的问题实在太多啊，那么傅教授你可以啊，如果你愿意继续听，你不用回答了，可以，你愿意听也可以，我们十二点结束，所以我还有把这些问题我们要继续讨论啊，剩下的时间您掌握，好吧，你可以下去，你可以听。也可以，也可以走开吗？你可以走开，你可以走开，对，你可以，你已经很晚了，对吧？我就感到现在为止吧，其实我觉得跟你们聊是很好的，我也可以学到你们的一些看法。不知道我今天晚上把我的这个破话很糟糕的中文讲一讲呢，你好多来讲，就是你中文就更好，还可以沟通。好，很 好，我觉得很好啊。好，那也许未来还有一个机会。好，谢谢傅教授。好，谢谢，再见。好，好了啊，傅教授呢已经完成了他的工作啊，我们这个举手的人还有很多，我们可以继续啊讨论我们的问题。那么呢，我作为这个主持人啊，扮演这个角色啊，来把这个大家的问题进行那个讨论下去啊，还有五六个人举手，我们这就把这五六个人举手谈完之后呢，估计也该结束了。好了，这个下一个。
哎，你好。嗯，好。我觉得每个人对伟大的，有些人加伟大的要加上那个崇高，还有各种东西，所以可能标准不一样吧。嗯，那我在想，回复一下那个黄先生说，美国老要有宪政跟民主去要求别的国家，其实这是完全是混淆视听。美国从来没有啊，包括那个他的盟友沙特就从来没有要求过他要民主，除非他里边的人民，比如他要搞什么革命呢，可能那时候会支持一下啊。但是就是说正常的交易呢，只要你其实美国要求的中国的只是遵从那个规则而已，比如他所签的贸易规则呀，还有比如对那个知识产权保护，还有对企业的 subsidize 啊，比如对华为的那个 subsidize 太多啦啊，这些特还有那些保护啊，保护他的电信，保护他的产业啊，就是这些与签约的时候的那些规则不一样，跟宪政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觉得这完全是不跟就中国人过什么生活，你说跟美国人过什么生活有多大关系，是吧？这说不过去的这个东西。第二个说的那个孔子学院的问题，孔子学院这个呢，其实是个很正常的事情，就是一个势力一个国家发展到一定程度呢，他就要把自己的影响力散播出去，而且让他造成那个舆论上他的一定的位置，比如道德制高点啊，他的政治正确呀、之类的。比如刚才那位教授啊，对，虽然他不在，如果在这就更好。但你说他能够在作为一个教授能说一些右派的言论吗？是吧？他所以其实呢，有人说那个他说的有一个说在美国的言论怎么自由，在学校怎么自由，其实这并不对。现在很多时候就像那个陈小龙教授那天说的，很多如果你在学校说一些比如支持Trump啊，或者一些至于黑人 BLM 的一些话呀，可能你就是会背格或者会围堵哈。这其实也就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也知道这政治正确跟其实不正确的东西，所以这个我觉得这次是这个问题。然后我还想回复一下那个明明说到中国人的生活啊，就是叫他建议那教授去看看中国人的生活怎么样，中国人的观点怎么样，小粉红的观点和实际他的作用什么。其实这个我觉得没有任何意义，因为那个中国人他那个生活怎么样，他的观点怎么样其实老实说对这个国家的运作几乎没有任何的几乎为零它的影响啊，可能有一点点但几乎为零，而真正做决策的就那几个人，而且这个民意呢反映到上面来说，基本上我感觉是没有任何的从来没觉得有任何的压力啊，而且他要怎么样就怎么样啊，所以呢外国人可以去了解中国人的想法跟看法，但是确实对他的外交政策呀，对中国采取的外交政策，如果是要了解中国人的看法跟他的进步呢，是没有任何意义的。然后呢还有说到他说这个感谢美国人的便宜货就是说血汗工厂啊，因为美国这个贸易之争提供了很多那个便宜的货啊，那个我要停证一下，但如果是这样说是那个那些原来在农村耕地的，他现在有工作去虽然是血汗工厂打工，那是不是要感谢美国人呢？是吧？这东西其实一个 business 没有说是那个感谢不感谢的。那如果他说要感谢的话，如果向美国感谢，只能够是要求那些比如 Amazon、 沃尔玛那些把那个美国的工作那些都移过去中国的这些华尔街大鳄去感谢中国人，跟美国人没有关系。可能很多人中美国人他买了便宜货，但是那些工人还更恨呢，对吧？这一一抵消了，对吧？所以其实这个这个
感谢有什么好感谢的 ？Business to business， 那当然了，这个造成这种结果，这么多代总统，还有那些受华尔街影响的国会那些政客们这个你可以骂叉他或者骂他或者怎么样都可以的我就说了这个，谢谢。好，这个是知根聊和这个网友之间有观点的意见分歧进行交流我觉得非常好我们再下一个能听清楚吗？也可以，陈博士好。那个我刚才就是听到这位教授讲这个江泽民那个时期那个经历哈，我感觉他讲的非常的那个符合实际，就是我们也经历过那个时代，就是当时大家对这个江泽民当这个领导人有一些意见，或者是多数是批评的那个态度吧，或者再说的直白一点，就心里有一种蔑视有一定的这种情绪在里面。但是呢，经历过这么多年，我们发现这个是本来当时的想的，哎呀，这江泽民下台可能会上来一个更好的领导人，或者是越来越好的领导人。但是万万我们没想到，现在的领导人真的照这个当时那个。这个江泽民差的是很多，我们并不是说表扬江泽民，而是说这个是不能是这个久经老太一代不如一代，我是这个意思就是怎么讲呢，江泽民他本人毕竟是受过正规的高等教育，他也是在那个大学那个时代真正的经历过民主和自由，那虽然大家批评国民党如何说，但是国民党那时候还是言论也有言论自由，也有出版自由。江泽民他是本人深深的这个经历过这个时代，并且江泽民的英文也确实不错。你看他不管咋厉害，他是作秀也好，或者是啥，最起码作秀你得会吧。他还会背诵这个林肯的哥里斯堡的演讲啊、嗯。但是我们现在现任的领导人呢？我们不是说批评他，或者是就是可能跟他的生长经历有关，因为他从小就生长的这个集权时代，或者呢他没经历过民主，也没经历过自由，所以他不知道民主和自由意味着什么。所以呢，就是我们不说其他的，只是说通过对香港这个问题处理就能看出来，因为他不明白民主和自由是什么，他也不知道香港人民要什么，所以呢就搞得这个样子。所以我非常赞同副教授这个说法。那个我再说一下这个孔子学院孔子学院实际上呢被这个中国这个人搞得很不好，甚至把孔子这个名字都给搞臭了。为什么呢？孔子学院如果你是真正是一个民间的组织也行，恰恰是他是用通过孔子学院这个名义渗透，甚至呢有官方的，我就知道这个孔子学院都是有官方的人员在里面参与。所以呢，搞得华人也很反感，这个老外也很反感。好，我说完了，谢谢陈博士，谢谢大家。好，再接下一位谢谢这个你的信息交流。小平你好，谢谢你，谢谢你的老师。OK，我现在就吃到煎红的说一下，现在我们这个平台上百家争鸣 ，OK， 对吧？现在是应该是 offline，对不对？大家讨论，现在又有好多那个网友谈了，你给他三分钟，他一下子把你搞乱了，三分钟提了五六个问题，似是而非，实际上这些问题都可以。作为浪浪的主持人的讨论的主题，你以后就说了，什么知更鸟什么他掉下去是吧？是不是这个路线掉下去了？那个导播。
哦，他有节目结束了，节目还没结束，对，嗯，嗯。Hello，Hello， 继续，嗯。啊。哎，好，哎呦，等那个问题都忘记了。啊，没有啊，刚才那个我想哦，对，之前这个先点一个赞哈，之前这个知更鸟说的这个非常好，他其实基本上把之前那一位朋友说的那个呢，就给他澄清了那个说法，什么要中国人世界人要感谢中国人什么的，其实我。之前那位朋友他说的所有的那些其实都是中国官方的宣传，因为你几乎听每一个人都是这样说的，所以呢这在他们这个老百姓他没有知道这个、就是说他不了解这个基本事实的时候呢，出于感情呢他们是会这么说，而且我相信他们说这些话的时候也是非常认同的。所以但是知更鸟比如说他把这个问题给他就是给他说明一下情况其实并不是这样。也就是有如果你这样想的话其实是有偏颇的，其实事实是怎么样，就是生意就是生意，就大家就是做生意，你不能说我跟你做了生意以后我要感谢你，那他是互利的嘛，双赢的嘛，当然现在对这个双赢是另外一种说法了哈，就像那个余茂春博士说的那个，就是刚才这个刚才那个 Dr. Fieldsman Smith 他的那个提到了那个实用主义的那个，然后最后他又说那个邓小平那个外交，我就没有机会在那个就是补充他那个话。实际上，在那个邓小平，他在他的那个外交就是实用外交。然后呢，在邓小平来说呢，其实当时他要打开这个局面，确实他有这个魄力，他也有这样的眼界，但是呢，终究他到底是为了保党呢？保国呢，还是真的让老百姓能够过上好日子呢？这个我觉得这个历史我觉得留待历史去评断吧，对不对？所以说他是个伟大的人，我这一点我还是有保留的。如果一个人没有那种，不是说伟大的人就要有多么丰功伟业，但是至少他要有一样是对这个人类有贡献的，对这个社会有贡献的，是有贡献的那种，是要冲破一种不可抗拒的一种，是说要改变这个世界的，有这么一种行为，你才能称之为伟大。如果他说，你看他让那些农民，让他们就是去包产到户了。哎，拜托，农民本来就是种地的，你就算让农民去就是让他们种地，有自己的地了，有自己的那个包产到户，这个本来就是应该的，只不过你之前做错了，对不对？你现在放手，你这个社会实际上你这个政府其实什么都不用做，我跟你讲，就凭中国人的那个勤劳智慧，我跟你讲。现在是一番什么样的图景，你想象一下，对不对？绝对不是现在这个，也不止现在这个样子。所以我就觉得刚才之前很多朋友也讨论到说应该怎么分配，中国的问题在哪里，我觉得说这些都是后面的话，都不是在这个时候讨论。为什么呢？如果你一个社会制度，你从根本的制度上你没有去讨论这个制度应该实行什么样的制度，这个定下这个东西根本的东西，然后再去讨论怎么个征税法，怎么个分配法，怎么个发展法，这个才有理由才有可能
往健康的方向。如果你连这个根本的东西你都不讨论，你比如说分配永远掌握在几少数几个人他说了算的，他怎么去分定这个分配，你去跟他讨论如何分配，全在他那里，当然是他说了算，你什么时候轮到你说了算呢？对不对？就像刚才说那个血汗工厂，你以为那些工人他这三四十年，你以为他们致富了吗？现在很多人都提出来了，到最后这些人有致富吗？这些农村出来的这些工人，他们真正富的是谁？现在在中国这个现实里，对不对？所以如果你不是从根本上去讨论，要走什么样的制度，你像香港这样，他说要直选，都已经搞成现在这个样子。你中国你有机会讨论吗？没有。所以说那些什么分配啦，说什么法治，哎，都是白说，不要说。啊，谢谢谢谢陈小平。啊，谢谢这个小小啊，这个我记得你好像是白天你问过这个关于台湾问题的话题，对不对啊？嗯，是你问的吧？台湾我没有问。啊，不是，我记得有一个人问我台湾问题的话题，哦，不是你啊，那我记错了。嗯，好，下一个那个，因为一二三四，我们现在今天晚上提问的人特别多，所以我们这个发言的人呢，啊，这个尽量的这个简单啊。那么按照我们的规矩呢，没有举手发个言的，第一轮的人优先，所以说等第一轮完了以后，我们再让第二轮的举手的人发言。从现在开始导播，我们不再接受啊新的提问了，好吧？啊，那么把现在举手的人的问题啊，我们问完啊，我们今天晚上节目结束，现在是11:52了，嗯，好，下一个，嗯，啊，我就想说一下，就是刚才那个人说那个什么血汗工厂的事儿，嗯，因为说实话，那个就是像他说的那个理由啊。还有那天这个夏军在那个什么王军涛的那个节目里头也是说那个什么血汗工厂的理由，说可怜了什么东西，还有微信里面很多的就是类似这种文章宣传的，就是哎呀我们是在血汗工厂啊，你这是你不能这样搞，你这样搞我就是可怜我们了什么的，这实际上都是官方一个统一的宣传，大外宣统一的那种口径。但是从国际贸易的角度来说的话，就是很简单的最简单的一个理论，就是相对优势理论。你现在你的国家你的相对优势就是低人权低工资，那你现在就是在国际贸易参与工作当中，你就只能就参与这样的就是制造业最低端的制造业的这个水平的这个活动。那现在你如果说好，我们现在血汗工厂啊，我们每天弹指头，我们都肯定那里别给我们加税了。那你这个从逻辑上说不通的，为什么？因为他现在给你加税，他就是让你这个血汗工厂干不下去，因为你的加税了以后，你的产品卖不出去，卖不出去以后，你的产品就倒闭。然后其他的国家就是你看缅甸的其他国家，它不加税的产品它卖得好，那我不就帮了你了吗？你把血汗工厂关了以后，你就不用去干那些什么血汗活，你就不用去弹手指了，对不对？所以说他这个宣传这前后都是矛盾的，他自己都没想清楚，就搞这一套理由出来，这是扯淡的，对吧？再一个就像刚才那个女士说的，你血汗工厂你赚的那些钱，赚的那些美元干什么去了？你发给那些血汗弹手指，发给那些农民工。发美元发给他们回去改善生活了吗？没有，他们还是非常痛苦。那些钱全部都给你的权贵拿了去外面去撒币，外面去搞那些国家机器去监控老百姓的进口，这样一些技术监控老百姓，搞这些东西去了。你钱都花在那儿去了，搞什么军事啊，什么穷兵黩武。所以说这你都谈来谈去的话都没谈到根本点子上面去。你最后你这个血汗工厂你好舍了谁？对不对？华尔街的巨头，是的，他们都分到一杯羹。问题是你这边的权贵也是掌握一切权力的人呢、啊，他们是最终的是获益者，他可以稳固了他的权力，他把那这些外汇去稳固他的统治，去按照他的利益去分配去花。你老百姓你就是个韭菜，怎么爱怎么割怎么割，你就是卖血汗的弹手指的，你。现在让你把工厂开下去了，你还是继续往下弹，你弹的手指更多，所以说他那个道理讲不通了，知道吗？从国际贸易的角度来说，根本不是那么回事儿。嗯，我就想说这些。这个我是非常的，当年这个朱镕基在这个 MIT 演讲的时候，我就在外头啊。那朱镕基说，我们给你生产一双鞋，赚一分钱也行，赚两分钱也行啊。那基本就求着你们把订单给我。嗯，对。
大家如果听听朱镕基在 MIT 的这个演讲，大家再回顾回顾啊，到底怎么回事？嗯，对啊，那实际上人家现在给你加税是正让你解脱了，我现在让你把协防工厂关了，我现在不要你干协防工厂，我把协防工厂挪到其他地方去，对不对？挪到美国，挪到东南亚其他国家去。他在加拿大实际上是在消灭协防工厂啊，在不在墨西哥，他要那个向美国出口的汽车的那个工人每小时的工资必须达到一个标准，那样的车才能跟美国出口。我记得没错啊，是这样，嗯，啊，对，他就是因为他现在就是有一些人权组织，他要求就是你这个产品，必须不能雇佣童工啊，一个是，再一个就是你的那工资，这些工人工这种工资达到多少，你是这样的工厂的话，我就优先进你的货。现在有些这样一些 NGO， 他采取这样一些活动，但你这些 NGO 在中国对中国来说根本没办法起作用。你首先你进都进不来，你不知道那个黑洞里面那些工人是怎么在干活，他们的工资是多少，他们具体的那些待遇什么的，你根本都没法调。你敢进来调查，来一个抓一个，破坏国家安全罪，你立马就给你抓了。所以说这个东西啊，都不根子不在这儿，根子不在这儿。嗯，好，嗯，谢谢，嗯嗯。啊，谢谢小平进来今天请的副教授，我想复习一下三个要点，非常好。嗯，第一个要点，就是说中美关系走到现在，从他的听起来，我觉得这个不是习近平是负完全责任，习近平是对这个胡锦涛路线的继承，中国的古话叫萧规曹随，对吧？他特别提到了这个2006年吧，好像是说那个胡锦涛讲了要有所作为，修改了邓小平的那四个字，嗯，对，加了有所作为，嗯，正因为这有所作为，在这个第一个做的事就是在南海的一系列动作，嗯，那么在这个习近平的外交路线，只不过胡锦涛开了场，原话是最近几年是恶性循环啊，是这样，嗯。对对对，嗯，那么就是说，至少我听出来，这个副教授是这个意思，嗯，是这个路线走下来的，一直到今天这个结局，这是第一。第二，我觉得他对这个现在美国联邦政府的一个对华政策的评价也是客观的，嗯，他用了一个烂搞两个字，嗯，批评为多，嗯，我觉得是个现，就是说至少我到今天为止，我还看不到川普的对华战略的主轴，我也看不清楚，就是说很多船，嗯，就是烂船打死老师傅吧，就是说用一句比较客观的话，就是不稳定，大概这个不稳定性也就是说不搞得中国政府人头人像了，但是这个东西怎么能稳定下来呢，也就三个月之后，也就是看下一届政府，无论是川普政府还是拜登政府的形成，我想会有一个稳定的较为稳定的对华政策，这是他的第二个观点，我想是这个意思，对吧？那么第三个问题，我觉得关于孔子学院，他也讲得非常好，我觉得就是说，你的确杰那个杰什么那位杰西是吧？那问题就是，我不能中国人给钱你，对不对？你在骂中国，这不行。那副教授答复很简单，我们大学的办学就要怎么弄是我们学校自己的事，你应该在波士顿，嗯，波士顿是波士顿最牛的一块大街，对吧？你在那大街上去办学，商业街，对吧？对，对，就是说你可以对美国人民公开的最繁华地方去办孔子学院，我们欢迎，嗯，这就是美国的言论自由吧，但是大学的这个言论自由是根本的，连美国联邦政府都不可以管的，你中国政府凭什么管啊，对吧？嗯，这个观点非常好，我觉得。好，谢谢。嗯，好，谢谢这个黄先生对这个副教授有价值观点的精辟总结。嗯，再往下啊，这个应该是还有第一轮的吗？嗯，李幸运第一轮是吧？好，哎，你好，哎，小平博士好。嗯，因为我六番好，因为我开始我正好我也中途离开了一下哈，嗯，然后呢但是我感觉中美关系啊，确实是全球哈，这个最重要的这个关系啊，所以它也关系到在每一个像华人
啊，然后呢，因为我觉得哈，中美关系的这个就是，比如说意识形态，我们应该把它淡薄一点点啊，这是我的看法哈，我也觉得是，应该是多，就比如说，你像，对于美国讲，我觉得普世价值啊，确实好像更利于这个整个全球华人呢。啊，这个思想哈、啊，所以说我也觉得在最近这几年很多像有一些这个确实偏左了一点点哈、啊，这个我也觉得是，因为我在国内我是感受到啊，然后一点呢，但是也有一点呢是，因为美国哈、啊，但是我也客观的讲哈、啊，因为美国呢，因为这个它从1894年它的 GDP 就成为世界第一了啊，然后到今天啊2020年。啊，美国还是世界第一啊，所以我觉得美国这些年还是做得不错的哈、啊，应该是哈、啊。但是呢，我们也要看到这中国的崛起呢，这也是人类历史上也确实也没有过的啊。你看，这仅仅是过了这40年啊，中国一下子就从这 GDP 啊排名第8、第9的国家变成第2的国家，所以很多呢，就包括就是早一点移民到美国的人啊，他移民的时候，哎，中国可能还没有一台电脑啊，那真的是这样。啊，但现在的话，你像中国基本上最新的科技，哈、啊，就甚至很多方面啊，都和以前是完全是不一样的，就是思想啊、生活方式啊，和完全都是发生变化。就比如一些一线城市，他们的道路可能今天可能就有一两条地铁开通了，明天又要有几条地铁开通了，啊，这个可能是任何国家都看不到的。但是我没想到呢，我有时候我只是说些这些客观事实啊，但我感觉大家好像都是觉得呀，这个好像这不对美国也不是威胁。我觉得中国的变化好了哈，实际上哈，真的中国可能就比如说，就未来的话哈，就很多中美的合作绝对是这个利大于弊的。嗯啊，实际上呢，我觉得，所以我每次我想的呀，就很多人说呀，说要什么这个制什么这个跟中国脱钩啊，制裁，说我觉得这些言论哈，对每一个华人，他真正中美脱钩对谁最不利呢？肯定就对这个华人我们最不利的。假如我们合作，哪怕稍微有一些建设性的意见，我们这个走了，可能说不定中国真的就像可能以后可能就像美国的飞机它行销的卖到中国啊，那中国很多优秀产品卖到美国，那美国的这个农产品我们中国可以这个巨大的市场，对美国中美合作绝对是利大于弊。而且但我们要少一点意识形态。我就说这门观点，因为有一些我前面没听到，好，我就表现一下这门观点。哎，谢谢，谢谢小平博士。谢谢吕先生。吕先生每一次都是语重心长的啊，我为他的诚心非常的感动。那个下位啊，这是第二轮发言了啊，李林思维啊，这次是谈哲学问题还是谈其他问题？你好，真小平博士，我还蛮有压力的。这样的哈，我这样子。我首先还得要补充一下哲学的问题，因为刚刚匆匆忙忙忘了说一个关键的点，就是什么呢？黑格尔的辩证法它的毛病在哪里？它的毛病在于，本来按照抽象的思维，应该是这种抽象的概念之间的演绎，那么黑格尔把实体社会现实混沌现象纳入这个演绎的过程中，成了三个点，讲来讲去。这就是构成我们人类自黑格尔以来整个的哲学的扭曲，建立一个黑暗的洞穴起了最根本的指导作用。斯大林把它改头换面，说是颠倒了唯心主义变成唯物主义，是马克思说的，马克思也就说过两句子话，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补充点，因为这节目还在继续嘛哈。好了，下面我再接着补充一下前面有几位网友朋友所说的话。第一，关于邓小平，其实他取消任期制与金上取消任期限制居然没几个人放屁，我可以这样说，他就是我在2018年、2019年的时候，单位上通知我说我在网上有不当活动，叫我赶快从美国回中国。我就按期回去。回去了以后，在这个上面，在组织上对我进行处理，后来开除了党籍上。在处理的过程中，我就是明说的，我说邓小平自己死里逃生不说，儿子被摔成了个瘫子，那么他取消任期制，凭什么把他取消掉啊？我有没有资格说话吗？
那么我们在这里讲，现在居然也没几个老百姓敢说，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得出一个什么叫伟大，在恰当的时间历史点上面敢做出正确的决定，承担相应的风险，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现在经济上也在开倒车，计划经济已经是似乎都已经在放风要发粮票了，老百姓有几个敢站在广场上面吼粮饷制反对习近平的吗？没有，没有。那么邓小平其实在那个时代已经体制性这么僵化这么强大的情况下，他做出的是更艰难的决策。现在回过头来，大家看到了市场经济的好处，都没人敢吭声，这叫什么叫伟大？我们小民渺小 ，OK， 就这么个意思啊。那个关于孔子学院，我想再补充一下啊，这个孔子的学说是仁义礼智信，这是他的五常，我们都知道的啊。三纲五常里面有个五常，这个人就是普世价值，跟美国宪法原则里头的权利原则是等值的，而且应该说更具有哲理性的表达。那么抱这个打着孔子的学院满世界去推销反普世价值，我只知道中共派出去的组织系统大外宣一定是反普世价值的，因为他自身公开反普世价值的，所以讲这叫做无耻，叫做出卖老祖宗还不说，还在这里玷污老祖宗，玷污我们华夏文明最精粹的文化，是历史的罪人。最后一点的话呢，我再介绍一下，就是说这个如果我们副教授哈有机会在听完这个视频的话呢，我就是告诉他，在哈佛大学图书馆有我的著作，我叫李林，木字李，王字旁双木林。这本著作和那个真本《证据方法的科学维度》，以及它的扩展版的半成品，就说完了。谢谢啊！啊，谢谢您啊，哲学家啊，这个我受教了。再往下啊，这个下一位，我刚解除静音，谢谢。啊，先生，先生你好，我给我第二次机会发言。对，我那个对不起啊，这个让你们这儿感谢一下我们那个导播啊。导播刚才做了一件非常正确的事情。这个陆磊先生发言的时候，他先来了一句，说啊，好像是 offline， 言下之意就已经是下了网了。OK。然后他就要开始长篇大说了，我心里吭吭一下。好，我发现我们导播。做得非常正确，及时的把它静音，那不叫听。他听错了，没有 offline。对，直接给他定静音。然后呢，陈小平不知道是发生了什么，导播给解释。我们现在在这个上面。说老实话，我真担心，如果陆磊老先生讲下去，根据我的经验，他你不会这个我们还是有时间限制的，我们导播也会说没有对没有那个，我们会提醒。我觉得做得好啊，我先点个赞。嗯，第二个呢，我刚才已经发过言了，那么我就刚才的发言呢，因为刚才也是为了尽量节节约时间嘛，我现在呢还是这两个话题，稍微多讲一点，但是也是遵守你们的规定，尽量的不要太多时间啊。一个关于这个南斯拉夫炸馆的事情，刚才那个风音风浪给了我一个私聊，说希望晚上我们就这个话题来，你能不能详细的来讲一讲。那么他的邀请很好，但是我到底参不参加还是怎么参加，我待会跟他再讨论，所以这里就不多讲了。但是刚才至少这个副教授啊，我感到美国人很可爱也很诚实。一提到这个问题他就提出来，他说关于南斯拉夫 大使馆他没有看出他的结论的更 不同的地方，是他都是在美国这边看到的，这就说明这位教授的诚实和可爱。我们比他的优势。傅教授经常去华盛顿参加一些智库的讨论啊，他的讨论，所以他说应该有一些信息资源。对，但是他没听到。对，我可以讲我们的在这方面的信息资源一定优过他。为什么呢？他在美国可以得到的资源我们也能得到，但是我们英文不好，我们要得到美国方面的甚至世界各处的正确的资源，作为我来讲啊，那小平可能就比我要好得多了。我要花非常多的时间，
是因为我的英文能力有限，但是我在美国，我只要对这个兴趣有事情有兴趣，我今天没有了解清，明天没有了解清，我花一个月，我花一年，我花十年，我在美国住了二十几年，我来了解清可以吗？只要我有兴趣。但是有一点优势是他没有的，就是我们在中国方面了解的，甚至是内部了解的信息，他是了解不到的。因此我才敢说这个话，在这方面的信息我们比他了解的多。就讲这关于这个问题就讲到这个，因为等一下其他节目再说，我就不浪费时间了啊。第二个，我刚才对他的对他的演讲的一个我发表的一个言论啊，其实不是光针对他的，我想跟网上很多特别是在国内没有出来的人讲一句话。我那个时候在中国时就发现啊，有这样的情况，一来一个英语老师能讲两句中文啊，你的中文很好哦，然后讲的再多一点，稍微深化一点，哇，我们这个是个中国通哦。如果按照中国人对去中国的老外的很多中国通，我们早都成了大大的美国通了。但是我自己很清楚，对美国我根本只知道一个皮毛，一个凤毛麟角。不要说英文，因为我没在美国念过书，我跟你们有什么说什么。但是我的英文主要是靠，当然我在中国学了一点，然后到这里靠的是社会积累。但是对美国我们也只能了解皮毛一点。但是我敢说这个话，很多所谓的中国通对中国的了解还没有我们这些个不美国通对美国的了解来得多，我敢下这个结论，大部分。那么刚才呢，特别是刚才那个教授啊，讲完以后，有一些网友对他的讨论都提出了很多看法，都我觉得很好啊，也解释了我就是我想说，但我不必要再重复说了。比如说小小，对于他对于邓小平的一些个一些看法啊，如果要细谈，我可以比小小谈的更多，但是今天不谈了。那你比如他刚才讲一个南斯拉夫大使馆，还有一个关于 AB 团，还有邓小平，很多很多，你要去，我发现这个老外是这样，你让他谈理论，哦，他谈得很高深，我们只有洗耳恭听的份。如果你跟他谈非常具体的，一个是，你发现他对中国的无知，这个破绽啊，越漏越多，越漏越多，不能跟他谈具体事，这就是因为可不是他们无知。第一当然是有一个文化差异，语言差异，最关键是他们要了解中国的渠道，中国政府会拼命的对他们加以干预的。真正的中国通，我给你举几个人，一个就是李敦白，原来在广播电视总叫广电部的那个广播学院，文化大革命是受很大的冲击的。还有一个就是中国早期革命进去的叫杨春韩藻。那些人在中国甚至亲身参加中国的革命，在那里待了几十年，他们可以算中国通了。他们最后的结论是中国改革开放以后全部回到美国，而且对他们几十年在中国的这个生涯都自我反省，我可以这样告诉你。因此真正对中国通，如果真正通的，他还把持民主或者是这种美国的，我们说人类普世价值理念的人，到最后的结果都一定会站在共产党的对立面上，好吧？那么这个地方呢，关于我怎么来谈他的这个美国的这些个所谓中国通这些专家对中国的了解，我也有生动的例子，但是这里有时间问题，我不浪费大家时间了。等一下如果有机会我来谈南斯拉夫领事馆的时候，我把一个非常生动的关于美国人的对中国的了解，一个非常生动的是我自己身边发生的例子，等一下我来讲，现在我不浪费时间了，好不好？好，谢谢。陆磊先生刚才可能有误会你以为这个聊天室结束了实际上没结束，那么现在你发言了我们还是在，你是最后一个段啊。肖晨先肖晨先生说了慷慨激昂，他说老外不是中国通，他是中国人，他是中国通，然后他来谈谈什么中国什么，南斯拉夫大使馆被炸，他通，我也知道一点，他可以谈，我愿意听。他要谈中国通，他比老外的中国通谈得好，但是他是不是一个美国通，这我就不好说了，对不对？不要去指责人家怎么怎么，但是你的老师啊，小平博士，你的老师，人家说了一个 AB 团，实际上
Anti-Bolshevik， 但是有一个中国说，哎呀，盐怎么怎么，哎，他说不是啊，是在江西莆田事变怎么怎么。那这个老外的中国通好像比中国人的所谓中国通还要通啊。我愿意听中国通讲，哎，他通，然后他又通美国，好不好？哎，好了好了，就这样，谢谢小平博士。小平，我回应一句好不好？那个小平不能够回应，因为回应待会儿是这个他也能回应，所以说机会就不均等了。一句话，因为我解释一下。你这个。如果因为你跟那个刚才这个他是最后两个人，如果他没有意见，我陆里没有意见，我让你回应，对，因为你回应他嘛。那个我要纠正一下陆里刚才讲的，我没有说我是中国通，我的原话是这样讲的啊。如果按照中国人来对美国很多去的人都把他称为中国通的话，那我恐怕比他们更应该可以成为美国通。这个话你能听懂吗？其实我的意思是说，我没有说我是中国通，我根本都谈不上是美国通，但是就是说这些所谓的中国通对中国的了解比我这个中国人对美国的了解只在以下不在以上，但是他们被称为中国通是这个意思。好，陆理先生你还要回应一句吗？不能说粗话了啊。说一句粗话，你把我禁言，可不可以啊？那不行，我们不鼓励禁言，不鼓励说粗话啊，可以讨论。不说了，不说了。好，行，不说。好，感谢大家。哇，那个庄明啊，我们不能接受提问了，已经说过了啊。这个，那个下一次已经过了十二点了。感谢大家。今天这个节目呢，是请波士顿大学的这个国际关系和政治学的教授这个傅士卓来这个给大家讲的中美关系实际上今天讲的一些精彩的观点呢，刚才黄立平先生做了一个综述，那么我就不这个重复了。但是呢，还有一点我觉得要强调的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整个的这个中美关系的这个逆转呢，是原来北京在这个要跟国际接轨的这样一种背景下的一种掉头这一点呢，我觉得应该补充一下。那个别的东西呢，我觉得没有什么补充了。原来北京是要跟国际规则接轨这只是一个方面。那么实际上我明天的大事小评我要讲，实际上在某个意义上，北京跟国际规则接轨，接轨了以后他也不执行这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北京的信用的问题，也就是现在这个中美关系的一个纠结的一点，好不起来就在这儿，没有信任感了。这个明天的大事小评我要来谈中美之间的信任的问题这个谢谢大家的收看收听谢谢大家的讨论。最后呢，还要谢谢我们几位网友的打赏这个Raymond Law 这个子立 H 还有 Figano Cole 这三位嘉宾今天那个一边听节目一边跟我们进行打赏我要再次表示特别的感谢最后呢我们的观众提问非常多而且呢保持了这样一种讨论和辩论问题的君子风度，让我非常的欣慰我们这个社区是大家辛辛苦苦的构建起来的能够观点不同不伤和气，这是我非常的这个渴望的一种讨论里的方式，希望大家这种方式保留下去。这个底下的要干架你们约私人约架我知道这人有的时候要发泄要批评要骂人那都可以换一个方式去这个，但是呢，因为我们这个要营造一个比较高大上的一个形象，所以说尽量的请大家拜托维持这个这样一种社区。最后呢，谢谢我们导播制作我们下次节目再会。